Hello，兄弟们，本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个全自动获客软件啊，可以看到我目前的话还是在源源不断获客啊，全程的话，我挂机了差不多1天左右，然后今天的话已经获取了1000多个客户啊，而且我是全程没有去管它的，让它去进行一个自动获客啊，然后的话这个成效的话也非常好，而且它也是一个全自动获客，就是完全不需要你去操作什么，只需要点击进行获取，然后就能去源源不断获取你的客源了啊。再来看一下，像我这1天下来啊，整体的引流到私域里的一个部分的客户啊，有非常多，好吧，可以看到啊，非常多啊，这只是一部分的啊，兄弟们。然后像这个软件的话，主要是引流3个平台啊，抖音、快手、小红书啊，这3大平台的话，它的一个用户量啊是非常非常庞大的，好吧？然后我们这个软件的话，我们要先去进行一个定制配置好你的这个用户画像以及你的一个专属的一个需求客户啊，配置好之后，我们才能去进行一个获取，就是定向获取你的一个专属的一个高意向客户嘛，对吧？然后像你如果说想做其他平台，就是你不做抖音、快手、小红书，对吧？你想做其他平台，你可以找我再去定制接入你的一个平台的一个渠道，接入好之后，它就能自动发现啊，以及筛选沉淀高意向客户啊，只需要点击按钮启动就 OK，好吧？然后目前的话，这个软件现阶段还是一个免费使用的啊，就只需要找我去定制好你的一个高意向的你的专属的客户嘛，对吧？然后直接去点击配置好，点击开始获取，它就能去全自动源源不断的帮你去获取你的一个专属的客源啊。然后如果说兄弟们有需要的啊，对吧？感兴趣的啊，然后可以在这里找我啊，免费领取这个软件包啊，或者说平时需要扣个66等我来私信你找我免费领取都是 OK 的，这个是无门槛领取的啊，不会花费大家一分钱费用的啊，就是希望可以给主播一个免费的1键3连支持啊。那么如果说有需要啊，就尽快来找我，好吧？